小朋友们好，很高兴又到了分享海底小纵队玩具的时间啦。今天我们给小朋友们带来了迷你售货机分享哦。这是我们小纵队正版授权的玩具，上面有我们的巴克队长。巴克队长是一只大白熊哦。上面有玩法，投币，按下按键就可以买到东西了，还可以选择自己喜欢的角色。看饮料上面都有海底小纵队的成员来跟巴克队长一起体验买东西的乐趣吧。售货机很酷很漂亮哦，这是一台蓝色的售货机，上面有皮锁，就是我们的皮身咯。兔兔兔、呱唧、巴克队长，接下来我们要把这些饮料投入对应的位置里，共有四种饮料。打开盖子装饮料了，数一数一共有几瓶，一、二、三、四、五、六、九、十、十一、十二，一共有十二瓶饮料。投硬币，硬币上面都是八个队长，每个硬币都是十元，投进去。我们选择巴克队长，按按钮。Thank you. Welcome to come again. 哇哦，有音乐、灯光，饮料也出来了。是巴克队长饮料，再投一个币。这次我们选呱唧口味的饮料出来啦。取出饮料，是呱唧饮料。我们把每一种口味都买一瓶，再选兔兔兔。Thank you. Welcome to come again. 取出饮料，兔兔兔饮料。再买一瓶皮索饮料，投币，按按钮，皮索饮料。Thank you. 哇哦，皮身饮料出来啦！硬币从侧面都出来了。自动出来哦。我们试一试里面如果没有饮料了会发出什么语音呢？每一种饮料里面都剩了两瓶哦。投币，选皮身。Thank you. Welcome to come again. 还剩下一瓶，
现在里面已经没有饮料了，皮苏饮料已经没有啦。Thank you. Welcome to come again. 一样的语音哦，只有一种语音。两瓶皮索饮料取出来。小朋友们喜欢鼠一的饮料呢？好了，小朋友们，我们今天就玩到这儿，拜拜。